夫君，这个真的能行吗？肯定行，只要按照我说的这个方案来改造，肯定能行。我觉得这法子也行。姐夫刚才说要把这宅子改成什么来着？私人会所。什么叫私人会所？这个私人会所最早诞生于遥远的极西岛国英吉利，一般来说只对老板认可的人士开放，是集酒楼、歌厅、舞厅、桑拿为一体的俱乐部。总之呢，就是高端大气上档次的一个地方。真是个新鲜玩意儿哎，之前都没听说过，光是听着都觉得挺有意思的哈。对啊，等这个会所建起来之后，设会籍制，保私密性，高端装潢，奢华服务。你想来，光有钱不行，还得有素质，是吧？这个素质呢，就代表于，比如说你穿鞋不穿袜子，那种穿西装不打领带的，都给我滚一边去，先培训2月再过来。而且光有素质还是不行的，还要有名望。听着就够复杂了，哎，等这个会所开起来，姐夫你可有的忙喽。是啊，我也觉得确实是一场艰难的战斗，所以这个会所的管理人，我觉得应该不是我。参见陛下。娘娘，免礼，坐。皇妹往日隔3差5就要往这宫里跑，怎么近日却音讯全无啊？臣妹近日身子不适，在别院疗养，多谢皇兄挂心。哦，生病了？要不要传太医来看看？不用不用，臣妹已经康复了，谢皇兄。那就好。为兄和武贵妃都有些想你，所以召你进宫说说话。臣妹，皇妹，还是传太医来看看吧。啊，不用。怎么不用？身子要紧。来人啊！在。陛下，臣妾有句话想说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陛下，臣妾觉得兰陵公主像是……陛下，臣妹有罪。这怎么好端端的？臣妹有辱大唐威名，请皇上定罪。有罪无罪，细细说来，朕来定夺。想我大唐女子常以丰盈为美，肆一目之，臣妹身为皇室宗族，肩负大唐威名，本应整宫帅务，但臣妹私下却以吸食飞燕为垂范。闻得坊间有一说法，以药物催吐，久而久之，自然平时也是呕吐不止。完了，请皇上定罪。哎呀，这叫个什么罪？想我太宗皇帝从善如流，难道到了我这里，连女子的胖瘦都要管啊？但臣妹常自呕吐，对大唐居心叵测之人，自然会传出臣妹寡居，但是身怀丁甲的传言，有辱大唐威名，请皇上定罪。你这一说，倒也像。臣妹肯定无罪，但传出去确实又有些不好听啊。媚娘，你有什么法子？不如让兰陵公主在宫中多住些日子，一方面免了见那些杂七杂八的闲人，一方面还能招太医好生调养一番。好办法。臣妹，不如这些日子就住在宫里吧。陛下，臣妹的性子有散惯了，在宫中住久了，实在有些憋闷。而且，万一太医调养不好，出去还是这般症状，那些闲言碎语就该更难听了。说的也是啊，唉，这下可难办了。陛下，其实臣妹觉得这件事情也未必是件坏事。此话怎讲？臣妹回府之后，深居简出，少见外人。如若坊间再有传言，皇上可以顺势决出那些对大唐居心叵测者，也未可知。不错不错，媚娘，不如就这么办吧。公主颇有机智，就按公主说的办吧。最近可有王修的消息？倒是没见有什么动静。那是上次你们情报有误。娘娘，这王修没什么动静，
怕是源于他的夫人小产，所以他终日忙于家事。但近日见他夫人康复，他就心智房产。长安城但凡有个爵位的，哪个不购房买地的？这算什么动静？但是王修这新购的房产颇为奇怪，一是他选了一个谁也不会买的破宅，怕是为了不引人注意；另一方面，他这个宅子好生奇怪，它既像酒楼吧，又不开门迎客；既像私宅吧，它又开门迎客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一会儿迎客，一会儿不迎客。所以呀，娘娘，这王修必有古怪。有道理。对了，王修经常跟什么人来往？朝中重臣倒是不太来往，只是和一些闲散贵族走得较近。除此之外，只是和兰陵公主有来往。兰陵公主？正是。你们二人倒是有点用。谢娘娘赏识，臣愿为娘娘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臣愿为娘娘赴汤蹈火，肝脑涂地。行了，再去调查调查，找些有用的证据，是别老捕风捉影。是。去他家看看，再去兰陵公主那儿看看。娘娘，这兰陵公主是皇室宗族，又是武林高手，怕是我二人有去无回啊。但是即便如此，臣也为娘娘冒死前往。冒死前往。下去吧。是。哎，哥，怎么办？咱俩被抓住打死了没人管，打不死，娘娘照样灭口。如今之计，只有去王修家查查。跟了他这么多天，你还不知道？这小子一天只知道赚钱。窦老婆，这倒好办。怎么好办？栽赃啊！对呀，这事儿我在行。我若称第二，除了你，真没人敢称第一。哎呀，行了，说你胖还喘上了，赶紧去准备点行头。行，再想想，给他栽个什么赃？是，想想。你说是里通外国好听呢，还是忤逆谋反好听？乱伦吧，这个有点意思。啊，不行，这触碰咱陛下跟娘娘的眉头。哎呀，没事儿。大来，这个是汉子干的，太费力气。你去马厩喂马，这个喂马，你去喂马，明白没？啊，去吧，我来干这个。啊，我来，去吧。慢慢吃啊，慢慢吃，慢慢吃。哥哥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，因为我还没说我要说什么。你呀，作为咱们这个门神，你得微笑，微笑，像我这样微笑。哎，小蝶，你出门啊？不出。那你干嘛去？找你。找我？找我干嘛？
跟我来。小蝶找我，我去了啊。小蝶，等等我呀！怎么了，小蝶？你是不是喜欢他？谁呀？达莱。我不喜欢他。我看你喜欢他。你原来和个苍蝇似的，天天围着我转，现在怎么天天围着他转了？谁围着你转，你就不是那个？你才大便呢！我没说你是啊，我说你是。行，小姑奶奶，我是行吧？我走了。你回来。还有什么事儿啊？栓子，你行啊！我反了你了。不对呀，小蝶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我才不喜欢你呢，我喜欢汉子。那你不喜欢我，你在意我围着达莱转还是围着你转干嘛？我是不是？也对啊。啊，我生什么气啊？难道我等等，我是不是喜欢达莱？压灭敌！可辣布，可辣布。哎呀，这境界太深了。德昭兄，请吧。哎，师仁兄，我一介老粗，这什么叫可辣布啊？不是这样的叫法。那怎么叫啊？可辣。可怎么就不了？可辣。什么叫可辣？哎呀，你笑什么呀？这到底啥意思呀？当初我也那么问过子豪兄，他咋说的？不，子豪兄就是这么跟我笑的。哎呀，走了。德昭兄啊，哎，来，快看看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子豪兄亲手设计的。这个榻已经不叫榻了，叫沙发。哦，来，再看看这个，桌子不叫桌子了，叫吧台。什么叫沙发呀？我也不知道。程小公爷，崔公子，四姑娘，生意兴隆，生意兴隆啊！四姑娘在这儿啊，不叫四姑娘了，那叫什么？大堂经理。胡闹！这大堂有大堂名将，有大堂才子，这四姑娘何德何能啊？凭什么在头上挂个大堂？四姑娘，我可不是针对你啊，莫怪。此大堂啊，非彼大堂，那也不行，叫大堂肯定不行。没关系，程小公爷叫不习惯，叫经理也行。就是嘛。四姑娘，经理，这地方别具一格啊。都是我姐夫安排的。哦，哎，子豪兄呢？稍等。董事长，程小公爷到。哎，董事长啊，王兄在这儿也不叫王兄了，得叫董事长。乖，是地方怪，名儿怪，连人都怪。据说呀，这个就叫拿范儿。拿范儿。哥哥，我有话对你说。你有屁就放。算了，还是不说了。不行，我还得跟你说。算了，不说了。德昭兄，世仁兄，哎，子豪兄啊，你这会所可真难找啊！曲径通幽处，禅房花木深，要的就是这种僻静与不僻静相结合。好吃，好吃。那怎么样？我这会所还可以吧？好，
与众不同啊。不过我听说，到你这会所得办一个什么会籍卡，非王公贵族不售。啊，只要有本事，什么奇闻异事啊，文豪侠客，有能耐都能进。好，英雄会，我喜欢。您就是拳打南山猛虎，脚踢北海蛟龙，赶上9天揽月，敢下4海捉鳖的蒙吹雪。正是在下，看阁下仪表不凡，能够出入此间，想也不是凡人。恕在下眼拙，敢问阁下是？我就是江湖人送绰号气死多头蒜，干死小辣椒，针尖对麦芒，风流又倜傥的狄仁杰。哦，久仰大名，久仰大名。全是名人。那狄仁杰是谁呀？是我刚才在大街上捡过来的。现在没什么名，将来你就知道。他这眼睛怎么了？神眼啊，又叫麦粒肿，吃独头蒜吃的。哎，别管他们了，咱们喝酒。哎，吴姑娘，上酒。分给德昭兄。臣下高宴。大，真大。大什么大？没喝就大了。行，别看我。德昭兄，哎，行，别看我，别看我。吴姑娘，你忙你的去吧。这不是那个啊，秦玉的饭勺。对，怎么到你这儿来了？这不是秦玉出征打仗去了吗？就交给我来帮他照顾一下。这小子怎么不让我照顾？那不是怕德昭兄累坏了身子吗？不会，我这身体啊，怎么累都累不坏。秦玉这小子不地道，太不地道，你也不地道。大豪兄，商量，我替你照顾几天。哎，这个这没法过户吧？这几天。哎，程兄，我奉劝你一句。只有累死的牛，没有耕坏的地。什么牛不牛，地不地的，就几天。我府上有地儿，送过去。喝酒。哎，是仁兄，别看了啊！是仁兄来了，哎，一块儿。1万99,999，20101。公主，今晚您要吃些什么？真讨厌！你一进来全都被你给打断了，刚数过2万，又得重新数。今天晚上吃什么看着办。诺。1、2、3、4。几天？唉，还是看着办。这是什么饭菜？怎么做的？公主恕罪。恕罪！我问你怎么做的，恕什么罪？公主恕罪，公主恕罪。算了，笨得要死。去，给我重新做新的。公主，您要吃些什么？看着办。诺。等等，备车。您这是要？侯爷府。谁？侯爷倒是真忙啊，他就早就忘了本宫跟着肚子里的孩子了吧？把本宫扔在这深山老林的别院里，你自己去抱着夫人安睡。不是没有，我最近不是忙吗？有空的话，我肯定去别院看你了。这样，你先走，别让二娘子发现了啊！发现便发现，正好让你们府里的人都看看他们小侯爷的本事。别闹了，
了，我怕你了，行不行？我今天来就没打算一个人走，要不然你跟我走，要不然我就在你这夫人住下。走，马上走，走。谁？是我呀，你都闻不出来了吗？啊？味道有点杂。啊，我要出去一趟，有点急事儿，你好好看家啊。真的，千真万确。可是我现在可是主子啦，你们这些下人之间勾心斗角，我可懒得管了。可是二夫人，这丫头长得颇具姿色，如果现在都不好好调教的话，恐怕日后她连小侯爷都敢。小蝶，跟我走。小蝶，你去把那个丫头给我揪出来，不要惊了其他人。要是让夫君知道了，又要怪我欺负人了。可是夫人，二娘子在附近巡逻呢，她一定会发现的。二娘子有夜盲症，晚上什么都看不清楚，没事。夫人有贼！二夫人失礼。二娘子，你刚才看见个黑影经过没？没看到。二娘子，你可闻好了，咱们这侯府可不能再闯进贼来了。二夫人放心，下去吧。小蝶，今天咱们动静太大了，还是先回去吧。幸亏躲到这儿了，那高手闻不见，悬，太悬了！哎呀，这悬个屁！以后先办正事儿，手瞅见一个姑娘房间就往里偷看看。我没想偷看，你没这姑娘房间里有一黑影，看见了吗？这诸事不顺，有其贼子。对呀，走，先撤。公主小心！其实奴婢是什么？奴婢是。又走过了一个城，又爱上了另个人之后，给你唱过的情歌，唱给别人来感受。谁说得不到的就不能再深情的歌颂？情歌没错，错的是感动。一个被爱的人爱了别人，凭一句自由，跟着另个人把曾经的人忘掉之后，抓不到的幸福越用力就越换来落空，苦涩后懂事怀里有自由。爱了几分
旧的很几分，岁月冲淡了认真。谁都能说天长地久，谁又能真的跨越千年厮守？当冬天落幕，春天悄然来临的时候，人生本来是场梦。当你曾寂寞不留痕。